新藍圖、新征程、新機遇、新作為，濠江之畔，蓮花綻放。2026至2030年係澳門特區邁向高質量發展新階段嘅關鍵時期。特區政府牢記習近平主席人人囑託，主動緊密對接國家15規劃，喺廣泛深入調研同諮詢嘅基礎上，科學編製咗澳門特別行政區經濟和社會發展第3個5年規劃2026至2030年，以實幹奮進凝聚全社會同向發力，推動實現發展澳門、活力澳門、文化澳門、幸福澳門嘅美好願景，奮力譜寫具澳門特色一國兩制事業高質量發展新篇章。35規劃共10篇36章，68個專欄約8.6萬字，擘劃咗澳門未來5年嘅美好發展藍圖。規劃以35項經濟社會發展主要指標，清晰勾勒引領未來嘅行動坐標，明確咗8大發展目標。維護國家主權、安全、發展利益係一國兩制方針嘅最高原則。規劃全面貫徹落實總體國家安全觀，鞏固國安屏障，建設高水平安全城市，推動愛國愛澳力量發展壯大，以高水平安全護航高質量發展，提升依法治理效能，係實現35規劃目標任務嘅關鍵支撐。規劃以良政善治為目標，堅持和完善行政主導，深化公共行政改革，推進法律體系現代化，提升司法效率，打造現代化法治澳門。經濟適度多元發展係澳門長期繁榮穩定嘅必由之路，係一定要做好嘅必答題。規劃以4大工程項目和政府引導基金為揸手，重點推動1+4多元產業發展，深化旅遊加跨界融合，加快數字經濟發展，傳統產業轉型升級，社區經濟發展，提升中小企業競爭能力，持續優化營商環境，全力推動經濟適度多元發展，取得新突破、新成效。澳琴國際教育大學城2026年8月開展第1期辦學，發揮澳琴聯動優勢，拓展澳門高等教育發展空間，積極吸引國際優質教研資源，為澳門經濟適度多元發展提供新支點。澳門科技研發產業園聚焦數字科技、生物醫藥、集成電路及航天科技，推動科研與產業協同發展。2030年園區初步投入運作，作為先導項目嘅澳門國際科技產業中心，將為產業園吸納同儲備首批優秀嘅科企。澳門國際綜合旅遊文化區以澳門國博文化館、澳門國際表演藝術中心、國際當代美術館等項目，打造中西文化交融、兼具遊覽與體驗功能嘅新地標，為澳門文旅注入新活力。2029年完成澳門國博文化館第1期建設，打造澳門珠江西岸國際航空運輸樞紐港。澳門國際機場橫琴前置貨站於2027年上半年投運，未來達至年處理30萬噸目標，增強澳門航空貨運業嘅競爭優勢。橫琴合作區建設係澳門經濟適度多元發展破局嘅關鍵，必須透過改革破解發展難題。規劃緊扣澳門加橫琴新定位，深化澳琴一體化發展，深化規則機制軟聯通，加強澳琴輕軌和基礎建設硬聯通，打造中國、葡語、西語國家經濟貿易服務中心、琴澳創新產業園區等標誌性工程與產業空間載體，加強澳琴產業聯動，推動民生深度融合，
全力將合作區建設成為便利澳門居民生活就業嘅新家園。都市更新係城市換新嘅時代工程，規劃喺確保社會大局穩定嘅前提下，以破格嘅思維同行動，開展城市體檢，完成都市更新專項規劃，完善法律制度，構建可持續都市更新機制，分階段推進對大三巴一帶進行保護性更新活化，加快推動祐漢等舊區舊樓整體更新，力爭都市更新工作實現實質性破局。民生為大，政府將堅持以人為本，貫徹盡力而為、量力而行、精準輔助、資源下沉嘅方針，大力推動社保、人口、就業、醫療、教育、房屋、交通、文體、青年等事業全面發展，不斷提升市民獲得感、幸福感、安全感。3.5時期，澳門特區政府將更好發揮背靠祖國、聯通世界嘅獨特優勢，積極參與高質量建設粵港澳大灣區，加強港澳合作，拓展中葡西平台功能與內涵，積極參與和助力國家共建一帶一路，打造國家高水平對外開放重要嘅橋頭堡，打造中西文明交流互鑒嘅重要窗口，更好融入同服務國家發展大局。蓮花寶地，掌上明珠，澳門正以對接國家戰略嘅宏大格局，把握時代機遇嘅擔當作為，多元發展嘅堅定步伐，增進民生福祉嘅使命初心，喺推進中國式現代化嘅偉大征程中，書寫屬於新時代嘅嶄新篇章。法治澳門，活力澳門，文化澳門，幸福澳門，願景可期。